好，要换我主持啊！欢迎小曹，这个过来参加我们的快闪啊摄影宴。哎，可以。大家好，我是小曹。小曹大家应该都认识吧？不用介绍吧？得介绍，还是得介绍一下的。介绍的。小曹在大马，我首先要知道，你的名字前面为什么有个 Ariel 是个名字，对，英文名。基本没有人念对过我那个名字的。我高中要来马来西亚这边读书的时候，当时就取了个名字啊。然后，其实我是之前玩那个有个游戏叫英雄联盟啊，有个叫 Ezreal 的。OK 啊，然后我比较喜欢这个 Ariel 这个名字，然后就取了这个。他是英雄联盟里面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就是很 C，很 C， 你懂吗？我不懂，不好意思。咱俩有过太多了，我要快奔50的人了。Okay， 很 C 的意思就是说，掌控全局啊，类似于这种感觉。Disc 的那个 C，而且我觉得这个 Ariel 很有那种科技感那种感觉。你看这个你没有跟大家解释过吗？没有解释过。对，其实是我一直隐藏的一个英文名，只是我一直没有用。你看，名字是最短的咒语，也是可以解开一个人很重要的一个密码啊！我们今天把这个 Ariel 解一解，这就是小曹。如果你还要看小曹访问我呢，就到小曹的频道，相信您肯定已经订阅了，就跑进去看。那借这个机会啊，终于有机会啊，可以采访到小曹。我们就采访一下子把压力就给到我这儿了，对吧？咱们轻松点聊天嘛。哎，对，聊天模式。OK， 小曹，你到大马有12年的时间嘛？对。我有2年，你比我多是。你来了12年，如果用一些词汇来形容的话，你会怎样来形容在大马的生活？就是开心，就是无忧无虑。无忧无虑。这么多年真的是无忧无虑。我知道你以前跟我说过，你小时候的生活是比较灰暗的、压抑的。对，因为我感觉我从小我不是很开心。可能跟我这个年龄相仿的，包括在比如说省会城市的孩子长大，其实我感觉大家都是差不多的。就包括从小时候开始上学的话，我说一下吧。我小学的时候基本上今天是可以去谈这个吗？因为有时候你会觉得这是一个尽量把它封关起来。没有，我是希望说出来的。我是属于那种不把它说出来，我内心憋得难受那种。以前分享过吗？没有。好，那要了解一下。你说，从小学的时候，我不知道大家，但是我就以我这边来说，我上小学的时候，我基本上是4点半要起来背课文。早上4点半。对，我是小学啊，不是中学。小学4点半起来背课文。一个10几岁的小孩。哎呦，不到10几岁，当时小学是10岁左右吧。你是几岁开始上学？因为在中国啊，每个区域上小学的年龄还差别很大。我记得我是7岁上的小学。OK， 7岁上的小学。然后小学4点半起来，你是住校吗？没有，我在家里头。OK， 但对表4点半起来吧，有的时候因为太痛苦了每一天，然后我当时就有个习惯，我把表对的每半个小时叫醒一次。啊，为什么呢？是因为我感觉一觉睡到天亮，我感觉自己好像没睡觉一样，反而我对半个小时起一次，我就又能继续睡，哇，很爽，就感觉一晚上可以睡10几次。Again， 对 lucky。然后每天4点半起来背课文，背到6点半，要背2个小时。为什么呢？因为去了学校，老师要默写，就是要考试。语文只是语文老师，语文老师是当时的课代表，啊，基本上你要是考不好的话，老师真的打的。而且你说这个是在你们这边普遍情况，并不是你所在的学校，你所在的时期是这样子。可能我的那个班就是在整个太原那边的一个重点学校的重点班。OK 啊，然后其实我挺恨我那个老师的，真的，我现在就这么说，对我幼小的心灵真是造成了很大的创伤。真的，他在体罚是一方面，是真的打的很多家长他那个孩子脸上啊，包括什么的，他直接就说我教育部有人。真的很嚣张。我到现在对我的心理都是一个很沉重的创伤。然后就是我们早上开始是从7点半上学，上到中午12点，然后12点完了回家吃口东西，下午2点半上课。当时是上到4点50分。然后最绝的来了，我的老师他在学校用学校的教室上2个小时的补习课，让我们交钱给他。他不强迫。OK， 但是言语间我知道就会希望你们一定要来，你懂吧？就是你不上，他给你穿小鞋。OK， 很夸张，就是没人赶不上。这很常见，我知道。对，最恐怖的一点啥？有一个学生他就不上。但老师其实也不能把他怎么样，因为他爸爸是那个叫什么律师啊，这有。然后每天一到那块他就走了。然后我们的话就等于是还真有人就举报上去了，举报到教育局了。然后他让我们一个个站起来，说我看看到底是你们谁举报的我。这很恐怖的。然后我们都经历过。他就看着你眼睛，来这个坐起来。剩下的人，我让你们爸爸妈妈打电话给我，一个问。
我小学就是这么过来的。这场景很恐怖啊，就简直像除三害那种邪教的组织里面这种场景啊。对，所以说可以想象，因为你对个小孩子，我经历过类似的啊，就是老师可能一整节课骂大家，然后大家这种可能在上海可能体罚还比较少，但这种心理上的恐吓，也是一种霸凌，是很多的。因为我知道这给小孩子造成的心理这种压力和冲击是很大的。对对对，反而我上了初中以后我就好一点，因为我初中没有进到那种省重点的那种高中，属于一个比较普通一点的。班里很多同学都是可能我们旁边村子里过来的。OK， 反正我初中一下子给解放了，这不就是我们来马来西亚的感觉吗？然后我是指不是说大家水平不高，因为我孩子是在这里读书，学校教的难度放下来，那小孩一下就轻松了嘛。对，然后初中我就感觉到开心一点，起码旁边朋友玩呀什么的，我就感受到一点点的那种开心了。但初中压力也很大，一直到高中的话，其实我感觉我每天都是在学习，脑袋真的已经有点快崩溃的那种感觉。从小就是这种，所以说当我来到马来西亚这边的时候，我就遇到我太太了。从我前18年，我感觉我家里人对我是很好的。但是整个你知道吧，就是这种中国打压式的这种教育，其实我在这个环境中长大的时候，我内心是有一点点自卑跟那种就是不愿意太就是说。能像现在一样这么外向的去接触这个社会的，我当时是蛮内向的，所以说遇到我太太以后，是整个把我整个人生发生了一个改变，包括我的性格，包括什么后期都改变了很多，以前我是很暴躁的。哎，我想还是在讲你太太之前你在中国啊一直念到初中，对吧？那么你整个小学，你刚才说4点半起来，你是几点睡？睡挺早，11点睡左右，11点睡。晚上啊，这写作业就得写到11点。不是，你知道这个我爸妈可能都不知道，就是小学的时候，就算没作业，我还得硬坐在那儿，因为我爸妈就不可能让我早睡觉。哇天！就是他会觉得，比如说今天我就做完作业，他说你现在就做完了，那我再给你布置点。从小都是这样的教育环境长大的。你这种重点的待遇还是不要有会比较好。我觉得每个家长都会逼的孩子的，其实。如果不是10点11点写完作业，我觉得家长会觉得不是很正常。你觉得整个这一段学习的，可能小学5年、4年就9年的学习经验里面，有哪些还让你觉得留恋的吗？或者是都是负面的，都是让你一想到就憎恨、讨厌？我爸妈对我真的很好，但是家庭是很有爱的。但是因为你知道吧，可能父母就这一个孩子，再加上其实旁边朋友都是叫什么，就是互相攀比啊，你家孩子考试多少分，我什么，所以说整个环境是这样的，是环境对，所以说你让我现在回想，我真的是很痛苦的回忆。我从小学一直到高中，我家里是很好的，但是学校还是很幸运，学校真的是我感觉是很痛苦，没有一点点开心的感觉。那你是怎么机缘？那个时候在12年前啊，那时候到马来西亚的人应该不多吗？对，你怎么在初中毕业以后就到大马来念？我是高中，我上的高2考完以后过来的，因为当时就是怎么说，就是想想。因为当时高2会考完以后，就真的是有点读不下去了，压力太大了。当时我就去网吧打游戏，因为当时我其实学习方面，是这样的，我讲一下，就是你看小学我不是重点，我上到初中以后，它是一个很普通的，我其实是很快乐的3年，但是高中的时候，父母，上到高中以后，我又去到了重点，开源重点的高中又要捡回来。我一进去以后，我发现我好像跟大家不是很合群儿，你明白吗？就是我并不能开心的跟大家相处，因为大家可能觉得我，对吧？学习没有他们那么好，有点刻意的排挤我。其实我少卷了3年，对，少卷了3年。我在进到实验班里，我有点卷不动了然后的话，基本上高中的话就养成了去网吧玩游戏。我发现我在游戏方面有天赋就在那段时间，其实我打的分段就已经很高了，我也拿了山西省的第1，华北地区的第2，包括后来来马来西亚，我也拿过一个马来西亚的冠军然后后来其实在马来西亚参加完比赛的那些队友吧，后来是代表马来西亚去参加亚运会的。其实我之前视频也有拍过一些类似于这样的主题，这也很厉害的，就是我觉得这也是一种天赋，所以我现在也是让我儿子玩游戏的。就是我喜欢的马斯克，他也是什么原神4的世界第1，好像是。因为我觉得玩游戏厉害的人，他其实在别的方面其实也不会差。对啊，我相信这个对你去愿意剪视频、操弄电脑，肯定也会有一些关联性。对，这高中主要是因为迷恋游戏吧。我相信很多在看王哥视频的观众，其实孩子也有这个。对吧？会有玩游戏，确实我是怎么感觉？因为上学给我带来的很痛苦，但突然间我在另一个世界里发现我自己很有成就感。这就让我其实也不是说迷恋游戏吧，就是说我在游戏里我才能找到真正的我这种感觉。我理解的，我其实一直说一句话，我就说人只会做让自己开心的事。无论如何，比方你哪怕是无意间碰到成就感，
或者你觉得哎呀那个事情就是我想去做，对于未来来说他还是会去做的，就是你很难去强迫一个人，或者最终去强迫自己，因为那个会让自己不开心，而人又是追求开心，所以你回头来一定会去做让自己开心的事情，所以我们也只有能力把自己开心的事情做好。对，当时的话就是会考完就直接来马来西亚这边，我是不是直接上大学的？我是读了1年预科。也是家里人帮你做决定吗？对，基本上我从小到大就活在父母这个安排的明明白白的这个。那你父母这个我觉得做得很好啊，这个你看让你遇到了太太，YouTube 也做得很好，这个转变可能就是从12年前开始啊。对，我所有的人生，我感觉自从来了马来西亚以后，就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真的是马来西亚是个福地，对我来说。你很快就会拿到马锤的称号了。马锤的，我不在乎的，我真的，我在这儿就说了，我真不在乎，荣幸的获得。我真不在乎别人说我马锤什么，我对马来西亚这头的喜欢就是发自内腑的。我真的觉得这儿就是最好的，没有之一。哎，你刚问我这个问题，我也要问你。OK， 你来了大马以后，你那时候如果是高2来的话，才多少？18岁，当时我是18岁的。18岁来，那你适应了多久？哦，我可以给大家讲一下，因为我当时不是说我玩游戏嘛，我父母对我的要求不高的，你好好去上学，玩游戏我不管你的。哎呀，我来了太爽了呀，没人管了。你来是一个人对不对？对，我一个人来的。OK， 来了以后对吧，一个人住一个宿舍，有同学朋友吗？有啊，很多的。当时我来的时候，班里很多中国学生啊 OK， 太爽了，你知道吗？你家里是有矿的是吗？那有矿不会来马来西亚。没有，我说的是那。然后刚来这边的时候，其实就是你想想嘛，一个人住一间宿舍，电脑就摆在那儿。以前是家里管着不让玩，来了这儿可算是放飞自我了，对吧？没日没夜的玩，玩了一段时间真的就没意思了。哎，所以我觉得人其实会自我调整，对吧？你就让他玩，他了解这里面是什么以后，自己就会调整。人毕竟有一种向善的力量。对，那你不会，你觉得没意思，你在干嘛？你还是玩。还是玩什么呢？只是玩的越玩越无聊，对吧？然后后来带着我老婆一块玩。哦，但是上课我跟你说啊，来了以前上学是被逼的去上，来了这边以后就是自己要去上学了。我知道我不能不去上学或者是不上课。你后来念的是什么专业呢？我本来读的是 business， 后来转的会计 accounting。OK， 然后本科其实我在刚来的时候，我读他们这边叫高3 foundation，我就遇到我太太了。OK， 班里头就我跟她2个华人。OK， 没有第3个华人，其他都是马来人，所以说我感觉我跟我太太相遇就是命中注定那种一样。我之前是没有谈过恋爱的，互相都是唯一，没有办法选。对，我刚来你也可以选马来人。我在国内其实行吗？他不会选马来人，他不会选。其实本地能接受马来人其实也不多啊，是。然后刚来的时候就遇到我太太了。OK， 对，然后等于是我刚来，我们可能接触了1个月就在一起了。哇啊，直到现在。对，一直到现在。你看12年了，你又没有谈过恋爱是吧？初恋就碰到了自己太太，我太太也是初恋哦，也是在高中。OK， 那你的学校这个读书，你觉得在大马这个念了大学几年以后，给到你的这个带来的一些变化是什么呢？其实大学就是一边玩一边就毕业了，很轻松，所以你的适应也很快是吧？就是你的生活很快就融入了，毕竟你是融入学校生活。对，然后又感到很自由，很开心的。这边上大学很开心的。哎，那你刚来没有那种文化冲击吗？那种 culture shock 有吗？没有，因为我旁边朋友就很多大学的都是中国学生，抱团取暖。哎，对不起啊，你因为刚刚大学毕业嘛，我可不可以相对挑战你一点的问一些问题啊？因为我认识一些也是大学刚毕业，在大马的，我发现呢，他们虽然中国过来也蛮多年了。可能说你研究生也读了，应该说来了很多年了，对吗？他对大马还不够了解，比如说他到现在他还会说马来，还是会这样。对，这个不能说。他对这种地理的情况对日常生活我觉得他还不太清楚，甚至他观念上他会觉得那肯定是中国好啊，你看季节很好，就好像跟旅游刚来1、2天的人没有什么区别。我不知道像你们当时念大学这种情况普遍吗？我说的还是不对的，你自己又是怎样适应的？是这样的，因为在我们当时上学的时候，其实国际学校和大学还是有区别的我就说大学，我没有上过马来西亚国际学校，对马来西亚大学的话，基本上看你读哪个大学了，正常来了，中国人跟中国人肯定是抱团的，我们平时一块吃饭一块玩上课。回了家以后该刷抖音，对吧？该干嘛干嘛，还是好像这个思维还是在这一块，不是说上个 YouTube 看看就是外面这些视频什么的。所以说基本上思维方式的话还是在中国那一套，基本上读个1、2年，我觉得不会发生改变。
肯定是这样的。包括我上学那段时间的时候，其实我的同学思维都还是这样的，除非是自己真正愿意去打开自己的思维，去思考的一些东西。你体会到了这里的自由，那么你发现了自己有没有发现一些目标，说OK，未来我就很想做某些事情，或者说你对自己特别了解，说我就什么事做得特别好，这是我的强项优势，有没有那种找回这样的一种自信啊？就是因为我这么说是因为我发现一个宽松的环境啊，往往可以让人更容易找到自我，而且很有这种力量，很愿意去做一些事情。OK， 那这个正好说到下面一点，就是我其实是从17年到21年，大家不要以为我们说下面一点就是有标题对对，我们觉得这是我其实之前从事的行业就是第二家房产。为什么到现在为止，其实我的流量已经很大了，包括我现在忙到已经剪视频只能晚上剪，在这种程度，我还是不去雇一个剪辑师，或者是把我的团队壮大去卖房子，我不愿意的。为什么？因为对我来说，我自己感觉到开心的事儿是视频的创作我不想就是说，比如说我自己有了公司以后，我把那些东西裹挟到自己身上，然后让自己有了压力，那我以后拍视频就不纯粹了。我不能那么开心的去记录我自己在这边马来西亚的这种生活啊，这些，这还是我以后未来就是说想要去做的。我还有很多东西没有做呢，比如说环整个马来西亚。感受每这个想法感受每一个小城市的那种风光。很多那种感蹦还没有去。对这个我是真的很感兴趣的，对吧？刚刚又买了个无人机。你有骑摩托车吗？没有，摩托车没有骑，我这么多年没骑过，在这边我从来没骑过，但是我特别向往，有很多事要做，是吧？对，但是视频创作还是我作为主要的，我真的很享受做视频。我之前其实在这边都是做的，可能就挣个3000马币左右那种工资，我真的做了很多年了，底薪的那种。但是其实从今年开始做视频以后，我的人生彻底改变了。真的可以改变一个人的人生这样的。我做视频，我最大的成就感就是我每天的粉丝订阅量啊，包括视频的这种播放量，这个让我感觉有成就感，并不是说挣到多少钱，让我有成就感，所以说我很享受这个过程。我还是以后的未来发展方向是视频创作为主。你也拍了应该有，你也是新年开始是吗？我是从去年12月底，那就快1年吗？对，11个月，马上12个月了。我觉得你取得了非常了不起的成就。你觉得就是说能够让你成功的那些驱动因素是什么呢？第一个就是我对于马来西亚这个国家的了解。我在这儿是已经待了12年了，然后我是自己真正很喜欢这边。我一开始其实没有想把很多房产、第二家这些东西插进去，我只是纯粹的说是记录一下我自己生活 vlog 啊、吃喝啊、夫妻日常。但是随着就是我拍的有越来越多人在问我小唐那边到底怎么样啊？那你推荐我一家靠谱的第二家园啊？我房产有没有靠谱点的中介推荐一下？水到渠成，太多了对吧？然后这个时候我就说，我从17年到21年，我一直从事的就是这个行业，我为什么不现在把这个重新捡起来？所以说的话，基本上从今年开始我就特别忙。你这是叫财神敲门，水到渠成，就是什么都到了，对吧？而且又是你喜欢的。对。你看你分享了这么多我觉得我总结的出的词就你讲的，你内心是感到开心嘛？对。但我作为一个旁观者，我作为一个老 HR，我看到就是你一种热情，就是那种 passion 是真的是在。就你真的喜欢一个事情，我相信你就会投入，而且你创作就又会感到带给你那种真正的喜悦嘛。对。你还会又投入到新的创作之中，只有这样我觉得才有可能做好。如果你伪装自己，当然这是我对自己的警戒，就是说你好像装的我要去分享一个事情，装的去取悦观众，我相信你可能短期能成功，但你很难拿到，或者说让自己开心吧，那你何必做呢？就是我从你身上我就能够看到这种热情。这就是为什么刚才你问我，你说有人说我马吹吗？我这做了11个月了，没有频道那个评论说过我是马吹，但是我其实是希望大家说我马吹。OK， 你跟我在一起就快了，我觉得快了。我真的不在乎的，因为我真的很喜欢这个国家。马来西亚就是我最喜欢的国家。我来了马来西亚，对我整个人生，包括我遇到我太太，最幸福的事情。我把你太太再尝一尝，好，我们再回来说。那你还去过哪些国家？没有去过别的国家，就是周围的这些新加坡泰国这些有去过了，旅游为主了。真正在一个地方长期生活的只有马来西亚。你怎么比较泰国和马来西亚呢？如果以现在移民来说，我觉得泰国也是很不错的。但是泰国那边我个人来说不是每一个人个人来说的话，就是吃东西，我觉得马来西亚会更合口味一点。对，确实是。气温这些我感觉没什么差别，都还蛮不错的。消费差不多。跟马来西亚这倒是，这也不便宜的。是的，我比我印象中要贵不少了。所以我上次去曼谷。但是你要说这种就是长期签证来说，泰国太有优势了。马来西亚这个第二家园，就是现在这个新政策，又买房呀，又存款，它还只是个签证对大家如果
很多人不是问我吗？有第二家园要办理啊，或者要买房，找他就对了。谢谢王哥，谢谢王哥，找他就对了。好，现在我们把你太太请出来，就是不是镜头里面可以。你和马来西亚人结婚，是不是也是你之前没有想过？我相信哦，没有想过。我一开始的目标是在马来西亚读完本科去加拿大读研究生啊。OK， 有这样的一个计划。对，是因为我读本科的时候遇到我太太，到最后其实我本科毕业以后我就结婚了。然后结婚以后我也是吗？刚毕业就结婚了，算是早的，对男生来说。然后当时因为什么涉及到要在吉隆坡这边了嘛，吉隆坡你知道已经没有学校的那种住校的了。我们结了婚以后就等于是住在一起了嘛，一起读研究生这样的，当时就是这么一个过程。所以说我为什么对马来西亚这么了解？我是在马来西亚的从乡村僧人办芙蓉那边，尼莱文丁小镇，我在小地方住了5-6年，我感受到马来西亚当地的那种风土人情。我不是说一来了我就来大城市。OK， 我为什么对马来西亚这么了解？从小的地方一直到大城市，我全都已经体验过了。Authentic， 你是从这种单蹦的风情，对小的，然后再了解到这个。对，所以说我对于小地方的这种感觉是特别好。包括前几天我有去到曼汀那边，吃那种烤鱼什么，我一到乡村那种感觉特别熟悉又感觉特别亲切的那种感觉。大城市就是怎么说的？因为在大城市还是有点喧嚣嘛，去到小城市真的那种宁静感让人感觉很舒服。这就为什么我之后的视频会去到整个马来西亚所有的小乡村去记录一下我跟当地人的交流啊，包括美食啊，还有整个的这种风景啊，风土人情这样的。这是我未来想要去做的。你跟太太结婚适应了多久？这个就说的话就是刚认识以后真的是我气得要吐血的这种。不是刚认识吧？刚结婚？刚认识。适应的时候肯定是刚接触，拍拖的时候真的是要气死的那种，因为中国人的这种思维方式跟马来西亚人是完全不一样的。OK， 其实我现在想想，确实是我自己错了。我用中国人的那种，能举几个例子吗？就是发生大家想法不一致的矛盾的这种，可以分享。你还想得起来吗？你还想在什么时候？就具体想什么事儿我想不起来，但是就是说，同样一件东西，就是我可能从中国那个环境中长大，我压力比较大嘛，每个人思想就是感觉这件事就应该这么做，为什么会对吧？你是要那么做，人家从小就是那种上半天课没有压力的这种，对吧？大家也不卷的环境中这么长大，我不能把我自己的这种固有思想去强加到别人身上，我当时是不理解的，所以说在那段时间，我跟我太太其实是发生过很多争吵的。其实就是文化差异的问题。我觉得应该这么做，为什么你不这么做？他也觉得我就应该这么做，为什么我要按照你说的那种做？当时因为这种事情吵了很多。其实到后面我们两个等于是越磨越棱角就磨平了，两个人其实就后来就互相体贴啊。基本上结婚之后，我们俩就基本上没有吵过架了。那非常好啊，其实也是非常好。对，我觉得就是说，不是每个人都愿意去改变自己的个性。那你能够看到他有道理的一方面，互相能够迈出一步，这才有可能改善。就是说明你们也是天造一对啊，就是不然有可能大家就算了，我都觉得我是对的，你觉得你是对的。如果大家看过我视频的话，肯定知道我老婆是个很没脾气的人。我已经感受到了。对，她脾气特别好。马来西亚其实这边女生都蛮温柔的，真的是很温柔。但我们作为中国人我自己来了以后的体会，就我们通常比较容易焦虑，就你讲的那种脾气急也好，或者觉得应该这样做，很多都是来自于我们背后，我们比较焦虑，我们就担心，哎呀，万一不成了会怎么样？然后这个事情这个节点到了，为什么还没做好？就我们挺急的，我们有那种担心的急，也有那种时间紧迫的急，对，也有就经常被要求这么做那种。就是这个是跟马来西亚人很大的不同。对，是的。其实马来西亚很放松啊，对，很这种松弛感，我们从小到大是没有感受过的。所以说，其实当时我不理解的，但是随着是我在马来西亚待的时间越来越长，其实我发现，其实当时是我自己错的。确实是我自己错了，我不应该把自己从小到大的这种很急的这种情绪价值带给别人，真的是很不好的。真的，我只是跟马来西亚作为朋友接触很多人嘛，我不知道就是你的太太是马来西亚人，你有没有在生活当中也有接触到我讲的另外一层？就是我觉得马来西亚人虽然很放松但是我觉得有一点很有意思，就是他们有清晰的界限。比如说我给你举个例子，他们经常有个词挂在嘴边叫不可以。他说不可以，对吧？你们会这么说，我们不太会这样说不可以，因为中国人倾向于更加含糊一点，或者叫打太极行啊，我再看看吧。对，好啊，你再说，哎呀，我们不太会马上告诉别人不可以，就算了。但是我觉得马来西亚人经常就不可以，不知道就是不知道。你知道为什么吗？很明显的就挂在嘴边。你知道为什么吗？你想通这点没？我觉得可能跟西方文化有关系。不是的，我跟你讲为什么。其实我在这这么久了，我明白了。因为如果说
你之前觉得是这样吗？哎，是这样，马来西亚是这样啊。在马来西亚，如果说你看我说的对不对啊？就是说，如果说你跟本地人交流的时候，你客套一下或者这样的，其实你会给他一个，就是他可能会不明白你的意思的。所以说我在这时间长了以后，其实更清晰的表达会多过于就委婉啊、客套啊这些，真的会带来误会的。你明白吗？所以说基本上你在马来西亚这边当地就不可以，就是不可以。对，就直接说就好了，也不会说像我们其实很好面子啊，或者说哎呀找个借口，本地不会的，对的直接就是这样，真的会有很多误会的。如果你是按中国的那种思维方式来说的话，确实是，这我也注意到，就是他们是比较清晰的，其实也是比较有仪式意的。这个也凸显了一点，就是马来西亚这边人际交往很简单，很简单，就比较单纯的。对，很好，很简单，不累，真的不是不累的。所以说不累又不累，好冷啊！那你跟你太太交往，或者是跟这个你的你应该怎么样讲？就是你的就是他的父母，你应该叫什么？岳母了岳母是吧？也叫岳母。那你跟这个家人之间相处有一些什么糗事吗？没有啊，我感觉我跟我岳母啊，包括他家里人都特别和睦。看过我视频的都知道，我跟我岳母关系就跟亲妈似的那种关系，真的。那特别好啊，这是我觉得这个你相当于有分成了几级，小学、中学、高中，出来到大马又和这个马来西亚人结婚，又是变成一种全新的生活。现在这个小孩子哇，又组建家庭，我觉得这个是很向往的一种生活。对，我很感恩马来西亚，真的感恩我老婆。真的，马来西亚就是对我来说就是一个福地。这可能就是我自己内心表达的话，所以可能到现在我还真没有人说过马吹。但可能这个视频说完，有人会故意到我底下留言马吹，我不知道。但是之前确实是没有人说过。我也喜欢大马，但喜欢大马不代表就觉得大马没有问题，是吧？你有什么地方觉得大马是让你觉得还是可以改善一下，或者未来变一变会更好？有这种吗？是这样的，就是每个国家的国情不一样。你说像马来西亚这边的话，就在外人来看不好的地方，它其实暗藏的可能是一些比较好的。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啊，公立医院这个问题OK，像是在正常外国人来到看到，公立医院这么破吗？对吧？这环境也太差了吧。但是对于我在这儿来说的话，这么多年我看到的是马来西亚这边医疗对于国民的这种待遇，对吧？确实，这国家把医疗服务的国家把整个的这种医疗资源的资金全部放在了这些器械啊，包括对人民的这种福利上，这个是可能外国人正常来了看不到的。包括在路面上这种，如果在国内长期生活的，可能刚来吉隆坡会觉得吉隆坡路也不太好，对。但是其实这是中国，如果你去到世界任何一个国家，越民主的国家，它那个路会越破的。对，但是花钱的方式不一样嘛，对吧？你如果在福利多投一些，还是怎样？我想懂的应该会明白。对，因为我在这儿的话，其实我很少会说马来西亚什么地方不好，因为我自己，世界上没有一个国家是完美的啊。就是在马来西亚这边的话，在我眼里的话，就是我都是可以接受的。非常好，这个真的就是亲人眼里出西施。对，就是一种真的喜欢嘛。其实你已经和普通的大马人一样了。你看他们有些生活去了英国，去了澳大利亚，等到一定的年份又觉得太孤单，还是会生活回来，对吧？很多的我看到。对。我可能这辈子就在马来西亚，我没有考虑过，就是有去别的国家，或者是回国那些。对 ，OK， 你是一个很成功的 YouTuber 哈，我这个还是要跟你请教。OK 你能给我一些意见吗？你觉得说这个如果我做一些什么改善，也是可以这个发展的更加成功一点？我不想说那个，没事嘛，我都 take， 然后我在我这个年龄我都可以接受嘛。你的那个努力，大家都看得到的，日更博主，努力跟结果是不一样。在马来西亚还有哪个日更博主没有了？直播要命啊！没有吧？那我一个人就怕的是不知道自己不知道的东西嘛，对吧？我说不定也是可以做一些其他的努力，我只是自己不知道呢。我觉得我这一年能做到13万粉的话，是个不可复制的一个东西，因为可能跟我之前的沉淀的一些，就是对马来西亚这边了解，包括我自己的这种分享的这种方式，包括我身边有很多的好朋友，他们其实都很愿意上镜，对吧？也没有说让我给个什么出场费啊，或者什么记录一下自己生活这种的为主，包括还有就是说很多海外观众喜欢看我是什么，因为我自己以前从事房地产跟第二件这些，我有很多自己其实
可以说的。你看啊，其实我探讨到人生高度的时候，其实我没有那么多说的。因为我今年是30岁，我的阅历是没有王哥那么多的。但是我一谈到房产跟第二家园的时候，其实我的深度会深很多。我有特别多的东西可以讲，包括房产啊，是我以前主要从事的，这个是我的强项。但是我以后还是克制一下，不能拍太多房产的第二家，我还是真的是我真的是个生活 vlog 博主。好，只要记住啊，生活博主小曹。对，好，非常感谢，谢谢小曹。好的，谢谢大家收看。好，大家也多关注小曹，给他鼓励，谢谢。谢谢。好，拜拜。